学，大家好，我是国立台北商业大学资讯与决策科学研究所杨东玉老师，以及来宾林一林老师。第四讲将包含两个单元，一个是浏览器搜寻技巧，另一个则是安全与隐私保护。首先针对浏览器搜寻技巧进行说明。在现今资讯爆炸的时代，掌握有效的资讯搜寻技巧十分重要，尤其是当我们想找某个特定的资讯却找不到时，那种感觉特别令人困扰。其实透过一些简单而有效的搜寻技巧，我们可以显著地提升网络搜寻的效率和准确性。从精确选择关键字到运用进阶搜寻指令，这些技巧将能够帮助我们快速地筛选出最相关的资讯结果，从而使网络搜寻变得更直接而且更有效率。以下提供一些实用的搜寻技巧和进阶指令，能够帮助您快速地找到所需要的资讯。第一个，引号。如果您希望找到精确匹配的某个词语或是片语的结果，可以将该片语放到双引号内，这样搜寻引擎只会显示包含这个完整片语的结果，而不是仅包含部分词语的结果。例如搜寻气候变化，只会显示包含整个气候变化片语的结果，而不会显示仅包含气候或变化的结果。这种方法在需要查找特定资讯时特别的有用。当您在进行学术研究或是做报告时，使用双引号可以帮助您找到精确相关的资料，节省筛选不相关结果的时间，让您可以更快速地找到所需要的资讯，以提高工作效率。第二个，减号。当您想要排除某个词汇时，可以在词汇前面加上减号。这个技巧在搜寻引擎中非常实用，因为它能够帮助您过滤掉不需要的资讯。例如搜寻手机减号苹果，结果只会显示与手机相关但不包括与苹果品项相关的内容，这样您可以更快速地找到自己需要的资料，而不会被无关的资讯所干扰或混淆。这种方法适用于各种搜寻情境，无论是找产品资料还是新闻。再举一个例子说明，如果您想要了解某个旅游景点的住宿选择，但不包括某个不喜欢的连锁饭店，可以搜寻旅游景点住宿减号某某饭店。这种搜寻方法可以有效地提升搜寻效率，让您可以快速地找到自己所需要的资讯。第三点，星号。星号可以替代一个或多个词，例如当您搜寻最佳的星号智慧型手机，可以获得各种关于最佳的智慧型手机的结果。搜寻引擎会提供所有包含最新、最佳的和智慧型手机的结果，中间的星号部分可以是任何字词或片语，因此您可能会看到最佳的性价比智慧型手机、最佳的拍照智慧型手机或最佳的高画质智慧型手机等结果。另外，
如果您搜寻好吃的星号餐厅，您会得到关于好吃的中餐厅、好吃的意式餐厅、好吃的素食餐厅等各种不同餐厅的资讯。第四点，All 搜寻。当您想要同时搜寻两个不同的词汇时，可以使用 OR 需要大写，以确保搜寻引擎正确理解。例如搜寻苹果 OR 安卓，将显示关于苹果或安卓的结果。这种搜寻方式适合用于需要查找两个或更多相关主题时，可以扩大搜寻范围，确保您不会错过任何相关资讯。例如，若您想要了解不同品牌的智慧型手机，此时可以输入 iPhone or Samsung，即可获取关于这两个手机品牌的资讯。记得要将 OR 大写，否则搜寻引擎可能会将其视为一般关键字，导致搜寻结果不如预期。第五点，指定网站搜寻，使用 site 冒号。关键字可以限定搜寻范围在特定网站，例如搜寻 site 冒号 nytimes.com 空格 climate change， 会在纽约时报的网站上搜寻到关于气候变化的文章。第六点，搜寻特定档案类型，使用 file type 冒号关键字，可以搜寻特定类型的档案，例如搜寻全球暖化空格 file type 冒号 PDF， 将只显示全球暖化主题之 PDF 格式的文件，而不会显示其他格式的文件。第七，设定时间范围。设定时间范围，选择特定的时间范围，可以限制搜寻结果仅显示在某个特定时间内发布或是更新的讯息。这对于寻找最新的新闻报道、学术研究、文章或任何时间的资料特别有用，例如搜寻能源2024，会出现2024年相关能源议题。透过这样的设定，您可以更精确找到最近发生的事件或是最新的研究结果，而不会被过时的资讯所干扰。这在学术研究、专题报告，或者是最需要最新资讯的情况下尤为重要，可以帮助您获得最佳的资讯。接下来请林老师示范如何使用上述搜寻的七个技巧。好，那首先我们要来做七个搜寻的技巧的话，我们要先打开我们的 Google Chrome 浏览器。那打开了以后呢，记得要先做这个登录的动作。好，登录好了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选择账号的视窗里面，就属于老师自己的账号，但同学们也要选择自己的账号哦。好，点开账号之后呢，当然一开始会进入 Google Chrome 的浏览器的首页，首页的话就可以做这个搜寻的动作。好，那我们一开始可以先搜寻空中大学。这样搜寻结果就会出来。好，那在工具这边呢，其实在搜寻完成之后，右边这边有一个工具的选项在这里。好，那工具的选项呢，我们可以点选进阶搜寻，就可以看到很多的进阶搜寻的方法。
那首先第一个呢，最简单的当然就是刚刚姚老师有所介绍到的这个，只要输入简单的关键字。好，那搜寻框使用的方法呢，它右边这边也会有范例。好，那我们左边这边呢，可以先选择这个有双引号的这个范例，在指定完全相符的字词后面加上双引号黄金猎犬的话，我们就可以找到完全相符有黄金猎犬的这个词汇的范例。好，那这边老师先把它删掉，然后再点选进阶搜寻。好，就可以看到所有跟黄金猎犬相关的内容。只是我们可以注意到，它找到的内容是因为有双引号的关系，所以它一定会包含黄金猎犬这四个字连在一起，它不会黄金猎犬是分开的状况。好，那接下来我们可以看到这里，要涵盖黄金猎犬，要涵盖以下字词的话，我们可以选择拉布拉多。好，然后再进到进阶搜寻的选项。好，那我们就可以看到这边一定就会有出现一些黄金猎犬跟拉布拉多的这个选项。好 ，OK。好，那接下来呢，如果我们希望呢在包含黄金猎犬的选项里面又不想要包含一些字词，像是我不想要包含黄金或是拉布拉多的话，会跟这边有冲突哦。所以呢，我们可以想一下气候变迁，把它改成气候变迁。但是呢，在气候变迁的内容搜寻里面，我希望我不要包含到跟碳有关的内容，跟碳足迹有关的内容，我们可以把它去掉。它会自动帮我们加上减号，然后再按一下进阶搜寻，就可以看到说在气候变迁的搜查里面呢，它会去除掉碳足迹相关的资料，有碳足迹这个词汇的资料。好，当然我们也可以搜寻刚刚姚老师有范例过的能源2024。好，那我们可以从范围从2024到2024。好，就可以找到最新的这个内容。好 ，OK。好，那接下来如果我们想要查找气候变迁的相关的 PDF 档案的话，我们一样可以在关键字搜寻气候变迁，在这个地方可以选择档案列型。那档案类型有这么多种，我们可以选择第一个 PDF 档案，然后进行进阶搜寻，就会查到它这边都会有这个附档是 PDF 的档案形式。好，点下去的话，它就会自动帮你做这个 PDF 档案的下载。那通常 PDF 的档案内容呢，都是有经过人为整理或是撰写的内容，所以可以看到有一些 PDF 档案还蛮完整的。好，也可以看到在气候变迁，如果要搜寻 PDF 档案的话，会有这一个英文样式。好，那接下来如果说气候变迁，我们想要搜寻关于在这个外国时报的网站上的话呢，我们可以在这边输入这个 nytimes.com。然后按进阶搜寻，因为这边加到这个档案了，老师直接删掉一下。哦，好，这里不限格式，记得这个刚刚搜寻的这个档案的这个格式要去掉，然后这边再帮老师加上你想搜寻的网站。那这边的话呢，要改成英文。好 ，OK， 好，就可以帮老师点进阶搜寻，就可以搜寻到外国的报章杂志的内容。那可以看到都是这一个网页的内容。然后都是在讲跟气候变迁有关的主题。好，所以刚刚主要介绍到的七个搜寻技巧，其实可以在这个 Google 的进阶搜寻的画面里面找到。那同学们也可以帮老师实际操作一次哦。好，我已经介绍以上的功能操作，那接下来就由杨老师继续介绍剩下的功能。好，谢谢林老师的说明与介绍。接下来我们将介绍安全与隐私保护这个单元。在现今数位时代，浏览器不仅是我们探索网际网络的一扇窗，更是维护安全、网络安全和隐私的第一道防线。随着网络攻击的技术日益精进，从防范钓鱼攻击、
到防止恶意软体的侵害，浏览器的安全功能已成为保护我们数位身份和私人资料的关键。然而，仅仅依靠这些安全工具并不足够，我们还需要更进一步的调整隐私设置，例如管理 cookie、启用隐私模式，以及防止网络追踪，强化我们的网络防护。本单元将深入介绍、探讨这些安全功能的细节，并提供一系列实用的建议和操作流程，帮助您可以建立安全的浏览习惯。这包括定期更新浏览器，确保包含最新的修补程式，也就是定期更新和功能的改进，使用高强度的密码，包含英文字母、数字和特殊字元的组合，长度也至少为8个字元，以及避免点选可疑的连结或网页。透过这些安全的措施，我们不仅可以防范未经授权的资料存取，还能大幅降低因为网络攻击或诈骗而遭受到财务的损失或身份盗用的风险，从而在享受数位生活便利的同时，确保个人资讯可以得到更全面的保护。关于浏览器安全功能，浏览器就像是我们的数位世界大门，它不只是让我们上网那么简单而已，还肩负着保护我们免于网络威胁。每当我们浏览网页时，浏览器会抵挡网络攻击，挡下恶意软体，甚至还会弹出安全警告。这些安全功能就像是一堵坚不可摧的防火墙，守护着我们个人的资料，确保我们的隐私不被侵犯。透过这些机制，浏览器确实在我们的数位生活中扮演了一个无可取代的守护者角色。以下我们将说明浏览器的安全功能，并介绍这些功能以及在真实情况下它们是如何发挥作用的。透过 Google Chrome 的警告机制，可以帮助使用者了解如何透过这些工具来加强他们的数位防线。第一点，防范钓鱼功能。网络钓鱼是一种网络诈骗行为，骇客透过假冒的网站或电子邮件，试图骗取用户的个人资讯，像是用户的名称、密码、信用卡卡号等。例如，一个伪装成银行网站的钓鱼网站，可能与真实的网站极为相似，但其目的是为了获取用户的登录资讯。关于 Google Chrome 的警告机制， Google Chrome 使用网路钓鱼和恶意软体检测技术来识别可疑的网站。当您访问一个潜在的钓鱼网站时，Google Chrome 会显示一个红色的警告页面，通知您这个网站可能不安全。第二点，恶意软体防护。恶意软体是那些专门设计来损害或非法进入您设备的软体。简单来说，这些软体会偷偷的进入您的电脑、手机等装置，并且对他们造成破坏或窃取您的个人资料。为了保护用户， Google Chrome 提供了一个叫做安全浏览的功能。这个功能会在您即将下载有潜在危险的文件时，主动识别并发出警告，提醒您这个文件可能包含恶意软体，从而避免您的设备受到损害。此外，安全浏览的功能
不仅会在您下载文件时进行保护，还会在您浏览网站时提供安全的提醒。关于 Google Chrome 的警告机制，当您尝试从不可靠的来源下载软体时， Google Chrome 可能会在下载栏中显示红色的警告图示，或是直接阻止下载并显示安全警告。这些措施是为了保护您的安全，免受潜在的恶意软体威胁。若遇到此情况，建议您重新检查下载来源的安全性，并考虑是从官方或可信任的网站重新下载，保持警惕，避免安装任何可疑或不明来源的软体，以确保您的装置和个人资料的安全。第三点，安全警告。浏览器的安全警告功能是一项非常重要的安全机制，可以保护用户免受网路钓鱼、恶意软体攻击以及其他网路安全威胁。这些警告通常会在您尝试访问潜在危险的网站时弹出，提醒您该网站可能不安全，并且建议您不要继续浏览。此外，浏览器还会自动阻止某些恶意下载和程式的执行，以进一步保障您的网路安全。这些功能可以帮助用户在浏览网页时保持安全，避免因为意外点击不安全的连结而导致个人资料的泄露或电脑的受损。关于 Google Chrome 的警告机制， Google Chrome 提供多种安全警告，当您遇到这些警告时，最好的做法是避免存取该网站或执行被警告的操作。如果您认为警告可能有误，可以进一步的检查，例如确认输入网址是否正确，或者去联络该网站的管理员做进一步的确认。关于隐私设置与保护，在现今网络无处不在的时代，保护个人隐私已经成为我们每天都要面对的一项重要任务。调整浏览器的隐私设定，养成安全的上网习惯，这些都是基本的步骤，能够帮助我们避免网络追踪和保护个人资料。这些措施不仅是维护个人资讯安全的基本要求，也能让我们在网络世界中拥有更多的主导权。要有效保护您的隐私，您可以考虑使用无痕视窗。无痕视窗有时候也被称为私密浏览或隐私模式，这是现今浏览器提供一项很实用的功能。当您启用无痕视窗时，浏览器就不会保留任何浏览历史、搜寻记录、cookie 等，甚至是临时下载的文件。一旦使用者关闭无痕视窗，所有的浏览资讯就像是从未存在过一样，自动消失。这对于保护个人隐私特别有帮助。如果您在图书馆或是公用电脑上需要登录个人的邮件或社群媒体账户，使用无痕视窗就可以避免您的登录资讯和浏览活动留下任何的痕迹。这样，当您关闭浏览器后，下一个使用这台电脑的人就无法看到您的活动记录，从而确保了您的隐私和账号的安全。这种做法是个既简单
又有效的方法。接下来请林老师示范如何开启无痕视窗。好，那开启无痕隐私网页的模式其实比我们想象中还要简单。这个操作呢，就是按照刚刚的网页，按右上角的叉叉下面有三个点点。好，那在三个点点呢按下去之后呢，就可以开启我们的无痕视窗。好，在这边新增无痕视窗，你也可以透过快捷键 Ctrl 加 Shift 加 N 一起按下去呢，也可以开启无痕视窗。好，我们就已经进入到这个无痕视窗的画面咯。好，那剩下的时间再交给杨老师。另外定期更新您的浏览器和密码也是非常重要的安全措施。定期更新浏览器不仅可以修复已知的安全漏洞，还可以增加新的功能，进一步提升浏览器的效能和安全性，这样可以有效保护您的设备免受恶意软体和其他网络威胁的侵害。同时定期更换密码也是保护账号安全的一个重要策略，使用强度高的密码也能够降低账号因密码外泄或遭到破解而面临的安全风险。接下来请林老师示范设定相关的隐私安全。好，那从刚刚的无痕隐私模式，我们可以先试着搜寻我们的社群媒体，比方说很简单的 YouTube， 然后我们就可以点进来，就会发现说无痕模式底下呢，它连登录账号的按钮都是预设的，然后呢也没有任何的推荐的影片，因为呢无痕模式下它没有任何你的个人资料，所以是很安全的浏览模式。好，那如果说我们今天开始要登录 YouTube 的话呢，然后开始做这个账号密码的管理，那要怎么办呢？那很简单，也可以按右上角的三个点点，然后看到这个设定的地方。好，设定点开之后呢，就可以看到左边有个叫做隐私权和安全性，这边呢可以做这个我们浏览器的这个删除，浏览记录的删除，以及还有这个自动填入密码的设定。那在自动填入密码这边呢，就可以管理你自己的密码内容。好，那老师这边呢，当然有登录过很多的网页。好，每个网页呢，老师都有让 Google Chrome 浏览器呢自己记录它的账号密码。好 ，OK， 那这边它也会跟你进行安全的检查，那就可以看到说老师总共有记得28组的密码，然后呢目前没有任何密码外泄的疑虑，然后有6组重复的密码，他就会建议你要更改这个网站的密码。那同学们也可以看一下自己有没有给 Google Chrome 记住什么样的密码哦。好，那针对刚刚的 Google Chrome 安全性的部分呢，我们可以看到右上角这边它会显示说目前显示的安全型是 Google Chrome 的网页。好，那如果老师点到一个不安全的网页呢，就可以看到左上角它会显示一个红色的符号。好，那同学们就要留意咯，这个网站呢尽量不要留下自己的个人资料。好，那最后老师还要再额外补充，再回到刚刚这一个检查自己密码安全性的这个网页，在左边这边有隐私权和安全性，对不对？那除了我们可以这个删除浏览记录呢，可以点下去。好，你要有这么多浏览记录可以做删除，你可以删除你的资料，这样在过去的网站上面留下你的个人资料就会全数的删除哦。好，那进阶这边呢，当然是说如果你额外除了下载这一个资料内容以外，如果你还有密码的同步或是网站的设定都会一并删除掉，但是这边呢可以依照个人的习惯来去做这个设定。以上就是我的操作示范，那接下来交给主讲老师。好，谢谢林老师的说明。那以上是我们今天的内容，谢谢大家的收看。